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请订阅频道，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深潜剧情烧脑吸引观众，诚意被批不敬业，嘴巴难张开影响观感。当小编知晓那被耽搁了5年的深潜忽然空降之际，立刻充了一个会员去追看。对那些烧脑且极具刺激性的谍战剧甚是喜爱，所以怀着极为强烈的好奇之心，深入至深潜的剧情当中后，瞬间便被云鸿深那充满自信的分析，以及在火车站中紧张兮兮迎接叛徒的军统间谍子爵的场景所吸引，紧紧地攫住了目光。尤其是云鸿深曾讲到，大家皆为中国人，又怎能眼睁睁地看着不管，见死不救呢？这番言辞将深潜的主旨稳稳地把握住了。程毅作为一名专业的演员，在念台词的时候，嘴里竟然还含着鼓囊囊的口香糖，这实在是非常不敬业呀！明明是云鸿深安排队友去将楼上的狙击手予以击杀，可他那鼓起来的嘴巴，无论如何都无法张开，眼神极为锐利，画面极为紧张。然而嘴巴却呈现出极为怪异的形态，深感颇为困惑且不解的小编来到深潜的评论区，在看完网友所吐槽诸如程毅在说台词的时候不张嘴，着实让人看着很是不舒服，能把话给说清楚吗？这般的疑问之后，小编即刻恍然大悟，原来程毅的嘴巴里根本就没有嚼口香糖呀，也就是在念台词的时候嘴巴不张开。尽管程毅在念台词的时候存在一些较为独特的方面，然而对于极为热衷于谍战剧的小编来说，鉴于央视开播这一情况，即便内心有着不太适应的感受，仍旧竭力忍住这种不适应而坚持追下去。毫无疑问，剧情着实并未让小编感到失望。这部心思极为细腻且周密的云鸿深并未察觉到自己被那位子爵所察觉，接着便来到了一家饭店，在此竟意外邂逅了表面上像是日本人，实则乃是国民党的文业明。初次邂逅的那两人，直接展现出仿若搂搂抱抱般的恰恰无不，乃是文业明接连用胳膊击打云鸿深的情景，极为震撼人心，其动作更是干脆利落。这般，在对文业明和云鸿深的个人魅力予以介绍完毕后，肩负起收视率重担，饰演云木之的王劲松登场现身了。看着程毅那饱含隐忍的泪水、鼓起来的腮帮子，以及原本想要歇斯底里，却实际上仅展现出如同大门牙般极具嘲讽意味的画面，着实让人感觉十分扎眼。原本仅怀有爱国爱人民梦想的云鸿深，全然不知晓云木之以及法国人为何会同意去购买那些日本人的废纸券。聆听着、注视着二儿子那大逆不道的话语，以及那初生牛犊不怕虎的模样，王劲松连连摇头叹气的神情，将云木之内心深处对他毫无办法的心理展现的可谓是入木三分，淋漓尽致。哎呀呀！就深潜这部谍战剧而言，怎么竟然还会存在那些带有煽情且颇具偶像剧风格的台词呢？当道不同则不相为谋，唯有分道扬镳这般决绝的话语，从程毅紧抿着且难以扯开的嘴巴中缓缓吐露而出之际，仿若让人一下子重回那个不断吐血的撕缝的情境之中。含蓄隐忍式的情感表达放置在此处似乎不太适宜吧。提及此事，身为父亲的云木之在听完云鸿深以煽情为主要基调的话语后，他那满脸仿若被冰冻3尺般的神情，以及其中所蕴含着的极为深切的失望，简直堪称精妙至极。当王劲松神色平静地与程毅对戏之际，他的内心深处或许会思索，这小子究竟为何缘故，无端的就把那种偶像感、甜蜜氛围给带了过来，着实让人觉得颇为厌烦呢，哈哈。尽管并不明晰王劲松内心究竟怀有怎样的想法，
但云木之却狠狠地指责了云鸿深一番，其缘由在于他暴露了自身的身份，致使众人陷入了左右为难、进退两难的艰难处境之中。在云木之组织完一场头脑风暴后，邀请了子爵来参与这场宴会。王劲松脸上满是和蔼且慈祥的神色，可却说出了最为凌厉狠辣的话语，其威慑力着实极为强大。张不开嘴的尹和诚意选角有些失败。为了迎合子爵妄图谋害自己的行径，王劲松极为巧妙地演绎出了仿若历经数年方才学成那般身体极度孱弱、神情恍恍惚惚且极为逼真的演技。能够瞧见云木之那身形微微颤动着、不断颤抖的模样，且在生命即将消逝之际，眼神涣散的状态，着实令人大为惊叹。这般，凭借着假死而成功脱身的云木之，正准备带着云鸿深从上海返回长沙，去施行对抗昆吾的计划。糟心的是，剧情够上头，那诚意的演技够下头。明明置身于云鸿严厉教训他人的情境当中，然而那嘴巴无论如何都无法张开呀。仅凭借着锐利的眼神以及用手指头指人的那种威势，难道还不够吗？真心颇为觉得疑惑，诚意之前究竟是以何种方式走红的呢？难道是凭借所谓的破碎感以及吐血吗？总感觉有些流于表面罢了。哎呀呀！在云鸿深的台词说完之后，诚意的嘴巴依然无法合上，仍旧维持着那副面瘫的样子。这到底是在弄些什么呀？醒醒吧！倘若自身压根就不具备演技的话，那就赶紧去寻觅一位杰出的老师，踏踏实实、认认真真的好好学习一番呀！观众极其犀利的评价道：“着实是难看至极呀！诚意的演技以及台词简直差劲到了极点。”明确的观众直言不讳地表示，诚意的演技、颜值以及发际线的高度，均处于我难以接受的雷点范畴当中。这不，云木之出于想要拯救云鸿深的目的，然而却被人用枪给打死了。诚意的哭戏所擅长的领域已然降临，那纠结且扭曲的五官，近乎歇斯底里的神情，能够极为明晰地展现出云鸿深内心的慌乱，着实极为出色。需要指出的是，诚意在一边说着台词，一边哭泣的时候，他的演技衔接着实非常出色。最终，诚意在道出那悲伤的台词后，他眼中闪烁着的泪水显得极为真切动人，然而那闭不上的嘴巴却给人一种极为虚假之感，在一定程度上着实有些不太协调，着实起到了一定的拖后腿的作用。幸好呀，诚意对自己的脸颊可是极其狠心的，想必他的偶像包袱已然彻底摒弃掉了。可以看到云鸿深满脸尽是自责与悲痛，他以干脆利落的动作扇向了自己的脸庞，那响亮的声音简直难以遏制。粉丝们热烈地评论道：“扇得我那叫一个心疼呀，简直就如同教科书中那般扇耳光，着实非常好呢。”然而，诚意那略危险的较为厚重的发际线以及无法闭合的嘴巴，尹那相对而言较为短且粗的脸型，呈 M 型的嘴唇以及略微勾回的鼻子，着实都不太美观，会给人带来不太好的视觉体验。明明属于那种紧张且刺激的查案风格，然而为何经由影展现出来后，却变得怪异了呢？全然不似谍战剧，反倒仿佛夫妻在吵架一般。此外，身为组长的文业明，在车内倾听下属汇报情况之时，为何要闭上双眼呢？这是在刻意营造神秘氛围，亦或是在耍帅呢？然而，那干瘪瘦弱仿若柴禾一般的影呈现出的模样，乃是肢体极其僵硬，表情也极为僵硬的情景，给人一种极为刻意且矫揉造作的感觉。明明在正常进行工作汇报的情境之中，然而影将其演绎呈现出来后，所能看到的就仅仅是那不断转动着的大眼睛珠子罢了。咱们来一同探讨一下，影要么就全力以赴地投入去悉心照料孩子，要么就在家中稳稳当当，
安安心心的好好地带娃，不要再让观众的视觉遭受这般折腾了。倘若谈及自然的演技，究竟呈现出怎样的形态呢？那云红旗凝望着米兰那令人极为惊艳的面庞，目光直直地注视着。这一幕将一见钟情的精髓极为生动地展现了出来，呈现得极为自然且舒缓放松。另外，云老夫人觉得家中氛围沉闷无趣，出去溜达了一番，却遭遇了孙子云红旗那啰里啰嗦的状况。看着王姬那满脸笑容绽放、极为和蔼可亲的样子，就能够知晓云老夫人极为亲和且精神抖擞。